斯近来正展开世界巡回演唱会，今天他到伦敦开唱，但演唱过程中却发现一件插曲。只见他在演唱《O Two Worlds》时，突然弯腰侧身用力咳嗽，手还捂住脖子，表情看起来有些痛苦。但他很快就恢复状态，并继续演唱。随后他就向粉丝解释，刚刚吞了一只虫子，所以需要一些时间来恢复，还开玩笑表示那只虫子好吃。不过因为这样的情况会让他想咳嗽，所以他还是希望不要再发生这种事情。然而泰勒斯看着现场一堆飞来飞去的虫子，他也只能无奈说道：“总之，这经验很有趣，逗笑在场所有粉丝。” Bye.